这个小鸟刚才被车撞了，现在已经跑不动了。刚才被一个好心人就是扔在了这个地方。我吃完饭的时候呢，我去看一下它还就是有没有在嘛。然后它突然间就飞到下边去了，可能就被撞断了腿吧，然后或者是内脏什么的，现在已经不能动了。明天我再过来看一眼，它还在不在吧？哎呀，在神山脚下的话，鸟受伤了，希望给它一些加持吧，是吧？希望它的伤能够康复。加油啊！完蛋了，现在已经不动了。加油！